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救护众生讲座。所以带咒语就是把佛菩萨的功德带在身上，为了要帮助别人得到佛菩萨的功德利益。所以站在佛教有很多解脱的方法，念下来见即解脱啊，就像观音菩萨或千手观音，他希望我们看到他的形象，就算一个人快往生了，看到观音菩萨的形象，见就解脱了，看到解脱，就是不会堕落三恶道。那还有呢，念下来吃即解脱，那就像很多甘露丸啊，很多甘露丸拿来吃，虽然这个人一辈子都没有念佛修行，然后他吃了他就可以消业障。所以我们中国人有个习惯，老人家要往生呢，嘴巴给他含个珍珠啊，还是说含什么，希望他啊有福报。那站在佛教是，你嘴巴能够含一个甘露丸啊，就算临命中死了断气了，也不会堕落三恶道。那平常生病可以吃，叫吃即解脱。所以我们佛教很喜欢念很多大悲咒啊、心经啊，融入那个甘露水，然后用甘露水送给人家喝啊。就像药师经说，这个人得了癌症很重的病，那给他吃的药或是喝的水，给他念108遍药师咒，再给他喝，然后呢他的业障病苦消除啊，这叫吃即解脱。那还有一个就是各位现在拿的，念下来佩戴解脱哦，我们戴在身上，或者那个圆圈圈贴在手机啊，然后呢，那这样至少平常消业障，还可以不堕落三恶道，而且呢，你的身体啊就有佛菩萨的力量，你的呼吸啊就有佛菩萨的功德去帮助对方，这个叫佩戴解脱。特别《楞严经》里面有说，那你身上能够佩戴楞严咒，那你等于跟佛陀住在同一个房间里面，那佛陀加持你，那当然我们不会堕落三恶道，得到暂时的快乐。当然你要得到究竟的解脱，那佛陀说要靠你自己努力啊，释迦牟尼佛没办法让你不要生气啊，不要起欲望啊，这个贪嗔痴就要靠着你的智慧跟修行能够把它净化掉啊。但是至少佛陀的功德力可以让我们不堕落三恶道或是这些大的灾难，那是佛的给我们一个暂时的安乐，这叫佩戴解脱。还有一个念下来听即解脱，那观音菩萨就有这个力量，这也是他过去世发的愿，只要众生在痛苦的时候啊，碰到了各种灾难、水火、刀枪、悬崖、魔鬼，赶快一心称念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那听到的众生就可以不被恶罗刹这个痛苦所伤害，这个叫听闻得解脱。所以各位要多念一些佛号咒语，然后念出来给别人听啊，
叫听闻解脱啊。那为什么都要学这些呢？因为学佛就是要帮助众生离苦，所以各种帮助众生离苦的方法我们都要学，然后一直发这个愿，将来成就这个功德，可以帮助对方。特别观音菩萨各种的解脱他都具足了啊！观音菩萨叫见即解脱、听闻解脱、吃解脱啊！观音菩萨有很多解脱消除病苦的咒语啊！特别观音菩萨利用水叫水解脱，观音菩萨所滴出来的甘露水，或是你念大悲咒甘露咒的水，能够让众生一洒到一滴到就可以消业障，不堕落三恶道，包括无间业障都可以消除啊。那所以各位，这个就是菩萨道，就是要学这些啊。菩萨道的重点不是自己，因为没有我，所以没什么好修不修的啊。所以各位，这个很关系啊。我们现在就是有一个我，才有我喜欢我讨厌而造成贪嗔痴。如果你一直思维空性，根本没有我，它只是一个暂时的存在，一个组合体因缘和合的存在，那有什么好我爱我恨的呢？这个就是如果你能够体悟空性，当下解脱啊。特别你要去帮助众生呢、如果你要去帮助众生，你还有一个我，那你就会出问题啊。比如说我这个出家人，我还好色好色，度度度度度都度美女去了啊。我这个人还贪钱啊，所以我对有钱的就非常好，对没钱的就不好，那就会出问题啊。出家人如果没有空性或守戒律啊，他就会把伤害到佛教，因为他没有空性嘛啊。在家的时候穷的要死，出家以后开始募款很容易，念念经啊，攀攀缘就可以盖大庙买土地，那这样伤害佛教就很重啊。所以意思是说如果你没有空性还有我的分别，那你要去度众生反而会伤害到众生啊。所以各位，在这一点大乘佛教叫以智慧为本体而升起慈悲的行为。那这个智慧为本体就是无我，那无我就没有我爱我恨我喜欢啊。我的存在是依靠于社会，依靠于众生，所以我们对整个世界众生有报恩的心，就没有欲望。就像出家人为什么他不用结婚，他不需要有男女欲望，因为如果他没有空性，他只是一种压抑。哎呦，师父说我不能交女朋友啊，师父说我不能找男人谈恋爱啊，那他就很痛苦啊。这种压抑压不了太久了啊，哪一天他就还俗了啊。那时候美女比观音菩萨还漂亮就走了啊。所以各位在这一点要了解啊。所以我们要帮助众生，那你一定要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如果你没有智慧，经常去观照空性如幻如化，没有我没有你，不然你就会被这个相外表所吸引。念一下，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这个相就是要骗你的啊，好啊坏啊骗你的。那如果你一直都从表象去看事情的话，那你就被骗了。所以《金刚经》要我们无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他讲的就是凡所有相都是骗人的、虚幻的、不真实存在的，不要有分别啊。我们往往很容易啊，别人对我好我很高兴，别人骂我我气得要命，那你就变成一种不自由啊，感动啊，每天被影响啊，那就不自在了啊。所以佛教里面像我们不要去分别，甚至各位要经常修无常，观不净，这什么意思？你最讨厌被骂，你要关心观想被骂；你最爱漂亮，你要观想自己很丑很丑；你最爱健康，你要观想自己现在得癌症，没事没事过没事，就干苦，但是你都能够接受啊。譬如说现在各位你很在乎这一段感情，那你一辈子太痛苦了，你就很怕对方离开你，很怕失去对方，那你就会每天哇真苦啊，有情皆苦。那你要观不净观，
你爱的人怎么离开你的，怎么死的，怎么有外遇的，那你都已经习惯了，正常正常，你心里不会为这个变化而痛苦。那这个各位，你要自己要修无常观，你不修无常观不净观，你就会对贪这个东西你就会很痛苦，那这个只能靠你自己努力了啊。或是各位，当你有这种起心动念的时候，那你先修念佛观可以啊，观想阿弥陀佛，观想观音菩萨的圆满慈悲，然后把你这个妄念消除掉。就像各位，你看到一个帅哥美女，或是有些年轻人的幻想性行为，或是 A 片，那个很冲动的，那你要不要赶快关掉它，不要去想它，赶快想观音菩萨，赶快想妈妈，这个叫转念。那如果你再去想两分钟，那你搞不好就去做坏事了啊，控制不了自己了。所以我想一个人会想要杀人，因为我以前去监狱啊，他们杀人啊被判死刑，那他们就可以找法师去，法师帮他们皈依啊。我们以前受报关斋戒都在监狱受报关斋戒，因为这个死刑犯他死之前受报关斋戒，他就不会死的过程不会太痛苦，而死了以后不会下地狱啊。那问他们为什么会杀人，都是一时冲动，一时冲动啊。那当然最后他就会后悔了，那后悔判罪了，而且还要下地狱。但是如果他懂了忏悔，而且懂了念佛，又会受八关斋戒，那就没有这个痛苦。所以我想各位，这个你对你这个世间不喜欢发生的事情，你要习惯它发生，你千万不要一直说我一直要弄得很有钱，我怕穷，我要弄得很健康漂亮，我怕老掉啊，我要掌控这个地位。就像你看到很多很多人地位没有了，钱没有了，跳楼自杀，因为他不能接受啊啊，他考试要考第一名。我到美国去啊，旧金山那边那个桥经常有人跳，跳了1600多个，所以他们政府干脆把桥都围起来，然后哇都围着网，不好看啊，本来很好看的，不好看的，因为你稍微有机会人家就要跳。那后来他们不能在那边跳，用什么方法呢？那些高中生啊，为了要考大学啊，压力那么大，卧铁轨自杀。你看那个压力有多大。所以如果能够把这种勇气拿来修行，那不各个解，各个都成佛了。但是因为就是一个强烈的压力，我要成功。所以现在这个世界上自杀最多的是韩国，特别南韩，以前没这个问题，以前90%都是佛教徒，佛教徒不敢自杀了，对不对？佛道徒很怕死的，死后有轮回的，你自杀从九楼跳下来，每天就要跳一次，跳一次，跳一次，要跳几千万次，哇，那开什么玩笑啊！你自杀一次，同一个时间，同一个地点，你要一直跳，一直跳，那你不想跳不行，那个鬼就把你抓到九楼，然后再给你推下去，啊，又死一次。这个叫自杀的真相，很恐怖的。因为佛教徒知道，那因为他们转成像韩国40%是佛教徒，其他都不是佛教徒了。那不是佛教徒就不相信来世这轮回的问题，想说死了就解脱，所以自杀了就也多啊。特别年轻人啊，影歌星啊，企业家啊，或是生病的老人啊，啊，生病的老人自杀非常多啊，特别老人院的老人。他想说死了就解脱了，那么痛苦，所以基本上在佛教是不能安乐死，因为安乐死就是自杀。那自杀的结果呢，就会堕落地狱，而且呢，无量次的自杀，那种痛苦没有办法比喻啊。所以佛陀讲出这个真相，让我们了解自杀的真相是什么，是一种痛苦，不是一种解脱。啊，这个世间没有安乐死，死了还不安乐，只有念佛才叫安乐死，对不对？至少可以往生净土。所以我想我们必须要了解，所有的痛苦来自于不了解自己，我执，认为有一个我真实的存在，我的自尊，我的爱情啊，我的骄傲，我所爱的啊，那这个东西就是所有痛苦，我爱，我痴，我慢啊。那事实上这个世间根本没有我，所以释迦牟尼佛是一个革命家啊，
他告诉所有有情，有我就有苦，无我就解脱。偏偏这个世界呢，每个人都在凸显自我，我要考第一名，我要买车子，我要穿得比别人漂亮，我要长得高一点。曾经有一个年轻人，他很自卑啊，啊，师父，人家比较高矮矮的，我觉得我很自卑。我后来跟他讲，那你就站在二楼不要下来就好了，你最高。那不过是一个心态而已。我说你这样想想看，如果你腿断了躺在轮椅上，你现在150多公分，你要选哪一个？那我这样不错。我说对啊，能够活着150几公分拜佛比我们方便啊。啊，但是你不要去跟人家比啊，狼逼狼气息狼啊，对不对？你要比吗？那你跟狗比看，他做狗你做人，你比他高兴了，你有智慧啊，啊，所以你不要一直想，等你哪一天很高了你还是不够，为什么？还有人比你高，然后就算你最高了还有人比你帅啊，就算你最帅了还有人比你地位好，那你永远都是在这个我，那就是痛苦了。所以我想各位在这一点那捏下来，想的众生苦就可以超越自我啊！所以释迦牟尼佛说了，当你起一念慈悲心，想了众生苦，我怎么帮他，你都还没有去做哦，只这样想就可以消除贪嗔痴的烦恼，死后生梵天，梵就是上帝的天，上帝就是每天在想了众生苦，上帝爱死人啊！就光有这个想法还没有去做，就可以断烦恼生梵天。所以我想各位啊，多意念苍生苦啊，所以跟我背一首诗啊，这是第十七世大宝法王，我最感动的就这一首诗。来，善师如母众，难忍无量苦，意念苍生情，世世永不离。Om Mani Padme Hum。那各位要学这个，这个就是观音菩萨。观音菩萨永远永远善，以正确的思想去想着善思如母众，这些如母亲的众生难忍无量苦，他们在轮回里面啊，我要追求幸福，我怕怎么样？所以包括天神，他这个我也很强，他可能可以享受一亿年无亿年的快乐，那快乐享受完以后他一样要堕落三恶道，他只是一个暂时的快乐，他不可能永远啊，解脱，所以他们轮回的时候更痛苦，因为他不能接受。所以这些母亲众生，你要好好的去想一想，啊，为了读书，为了赚钱，为了爱情，为了身体，好痛苦啊，好痛苦啊！善师如母众，难忍无量苦。你一直去想着别人跟众生的痛苦，你的我就慢慢不见了。意念苍生情，世世永不离。这个世世永不离，比较分分秒秒、生生世世都意念的众生的苦，所以自我爱惜是魔，是苦啊！利他众生的执着是一种快乐，活着就是为了众生，利益众生。那这个是一个大悲心，所以我们念 Om Mani Padme Hum， 念观音菩萨，念大悲咒，要有这个心态去念。那所以各位现在拿这个咒语，他就是希望你为了众生带着啊，就像去一个黑暗的地方，你在头上弄一个手电筒，让自己也可以看得见，让别人也可以看得见，不会跌到黑暗的谷底里面，大家还可以走向光明。所以我们带这个为什么做成金色的，他叫你观想他随时在发光啊，让所有众生看到你，然后这个叫密，秘密的，就像密宗一样，它是放在身上的，然后呢默默的照着别人啊，你戴在手上跟对方握个手的时候啊，跟对方挥挥手，都在观想这个手印啊，都出去了，在利益众生。所以那你要这样想，那它变成一种很大的功德。像这一张不动佛心咒后面还写了有几个功德，我讲一下，念一下，南无不动如来。那念不动佛呢，第一个脱离地狱道鬼道畜生，第二个减重恶业，可以把
重的杀生偷盗的恶业消除掉。第三个，蒙佛护念，那不动佛随时意念。第四个，魔不能害，很重要。越末法魔越厉害，所有的魔都怕不动如来，所以不动佛的净土，魔是一个大护法，它不会伤害众生。为什么不动佛有这个功德呢？来跟我背一下，无嗔大悲。记住哈，不动佛在因地做出家人的时候，他的名字也叫不动，他跪在大目如来面前说，佛啊，十方诸佛做证明，我不动比丘从现在发誓，在诸佛菩萨面前做证明，不管我碰到任何的伤害境界，我绝对不起嗔恚心，只维护的大悲心，愿对方离苦啊！不能如此，我就下无间地狱；能如此，我成佛以后名字依然叫不动，所以他后来成佛叫不动如来啊，所以他这个功德力很大。在大乘佛教的修行里面，小解脱道是断贪心啊，大乘佛教菩萨道是断嗔恚心。那密乘呢，密乘是断愚痴，你不能有我相，你要有绝对的空性。那我们要行菩萨道，那这三个都要学，解脱道断贪心啊，显教断嗔恚心啊，密教断愚痴。那事实上显密圆融不是藏传佛教叫显密啊，我们汉传佛教也是通通在显密啊，天天要读金刚经。所以我想各位不要把佛教割裂开啊，念佛诵经持咒那是大乘佛教原本要修行的，只是可惜藏传佛教少看经典，那汉传佛教呢比较不愿意念咒，这样都不圆满。如果你要圆满呢，那两种都要修，经典要看，论也要看，佛也要念，咒也要修啊。所以呢，不动佛因为发这个愿，然后后来成佛了，成佛以后他的愿就成就了，所有众生杀人放火五无间业，只要念不动佛的名号或咒语，这些恶业都消除，临命终的时候不动佛接引他往生妙喜净土。所以呢，念不动如来的名号，不但不堕落三恶道，魔不敢伤害你。第五个，念一下，女人太惨，太就是健康的意思。所以各位，你只要看到有人怀孕了，或是麻烦各位这附近有妇产科，你经过就在门口停两分钟，南无不动如来，南无不动如来，南无不动如来啊，念一下咒语，非常慈悲。你不能说我又没怀孕我念这个干嘛，那太自私了啊！为自己才要念的自私，我们要为众生。而且各位，你超度堕胎胎儿很怎么样超度你知道吧，超度堕胎胎儿，你只要看到妇女怀孕，你就要对这个妈妈跟她肚子的小孩生起悲心，你有这个悲心，然后回向你自己，你的堕胎胎儿就超度了。以前我们会堕胎就是因为对胎儿没有悲心啊，甚至因为做男人的对他太太怀孕没有悲心，哎呀你去流产啊，所以对妈妈没悲心，对小孩没悲心，那才会去造这个杀业。那既然我们错了，那现在我们转为正确的念头，看到妈妈怀孕我们都生起悲心，然后为他们念佛，那很多堕胎胎儿就超度了。那各位你要说我也没堕胎所以我不要这样修，那你不慈悲，因为你还是想着你自己嘛，我又没堕胎，我是男人所以我不用这样念。但是善思如母众，你要想这个世界多少人堕胎啊，这个世界多少小孩子被杀掉啊，所以只要有一个小孩子被堕胎，只要有一个妈妈不得不去堕胎，你都要生起悲心，变成你的事，所以为他们，所以你就要念来南无不动如来啊，就是为愿所有的妈妈小孩都平安生产。而且各位呢，不动佛的妙喜净土可以结婚的，而且那边结婚以后啊，小妈妈一怀孕到生小孩子都没有痛苦，而且小孩子一生下来，他不像我们人间生下来还要养好几年还要喂奶，都不用的啊，小孩子一生下来就漂亮到全世界就他一个脸不一样。阿弥陀佛净土不一样，阿弥陀佛净土是无分别净土，说每个人生出来脸都是一样，龙感观这里就不用分了。那不动佛的净土不一样，每个小孩生出来脸都不一样，但是都是最漂亮的，没法比的。
都是最漂亮最庄严的。为什么？因为不动佛是修无嗔大悲心的，所以它可以让众生有这个业报，这个要注意哦。佛教很重要，今天你修很大的福报，所以你家人都会得到你的福报。今天我们一直修福报，所以这些往生者就可以超度。为什么？这个缘起法互相影响，解脱靠他们自己，但是超度他们脱离三恶道，引导他们去极乐世界，这个助缘我们做得到。所以念一下，人可以影响世界，一个人可以影响众生，这个是佛教最重要的观念。这个世间没有单独的存在，一切都是互相依靠、互相影响、互相依赖。那所以如果心变了，你的心转为一个正确的圆满的念头，事情就改变了。所以各位，万一有人生病啊，有人现在有灾难，你不要骂他，你一直他不好，这样反而伤害你，何必把别人的痛苦放在你心里这边伤脑筋呢？这个时候你要转念，念观音菩萨，念慈悲，念空性，以你这样你就可以改变对方。这个叫世界为心造啊。所以这个人得癌症生病，大家停下来念药师经，念大悲咒，以这个慈悲心回向给他，他就改变了，就是这个意思啊。那如果你已经圆满大悲心菩提心了，那你就不用念了啊。但是我们这种凡夫，那所以我们要透过念佛诵经持咒来改变我们当下的念头。就像今天一整天八关斋戒，大家知道受戒会保持正念，今天的力量很大，可以超度无量无边的众生，可以消除各种的病苦灾难，可以改变整个社会世界。所以人多合起来，所以佛经有说，为什么六斋日一定要受八关斋戒？为什么？上帝欢喜，特别玉皇大帝四天天欢喜得不得了。为什么？人间有一堆人在守八关斋戒，上帝的力量就像充电充到100分一样，上帝的玉皇大帝的力量越强，这个世间越吉祥。玉皇大帝如果力量不强，魔的力量就越强。如果今天我们这批人都去杀生啊、钓鱼啊、吃肉，那魔的力量就强，魔的力量就强，这个世界灾难就多。所以讲到这个地方，我们大家都知道，现在这个地球世界魔的力量超过于正法的力量，这是事实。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更要集中更多人，保持一个正念跟一个悲心。虽然我们人很少，那以后会越来越少，以后大乘的佛教徒会越来越少，但是虽然人少，但是一个心灵的力量就可以改变世界啊。这一点各位永远了解。所以你的爸爸生病，你的儿子不乖，你不要起烦恼啊，不要抱怨，你就修你的空性慈悲心，做该做的慈悲行为，他就会改变。所以不用去消灭黑暗，光明就可以消灭黑暗啊。所以特别讲到这个女人太惨，虽然我们是男人，我们更要同情女人的苦，小孩的苦，为他念不动佛。第六，消除恨死。什么叫恨死？水灾啊、车祸啊、被打死啊、地震死，怎么样的九种恨死，多念不动如来，这个恨死就消除啊。不是关你自己啊，就是说那边有车祸的地方，你过去要南无不动如来，它发生过了以后就不再发生了啊。所以这个世间有大战争的时候，大家多念不动如来。再来第七，见闻解脱，看到不动佛的咒语。所以经典说，这一点各位一定要带着，这个人快往生了，你去助念，你只要把这个咒语拿出来让他看见，这个往生者不分宗教，他只要看见这个咒语，他就不会堕落三恶道。相不相信？你一定要相信啊。所以因为这个叫见即解脱。再来闻即解脱，你念出来那么不动如来，或是你念咒语，那么当然刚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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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那不动佛，因为消除嗔恚心，他怎么成佛了？再念一次：诸缘不动，大悲无嗔，成就佛道。所以不动佛的禅定啊，是圆满的。
不管碰到什么因缘，他的心如如不动，不起心动念啊，也不起贪欲心。所以修不动佛的都是持戒的、吃素的啊。所以不动佛的世界阿罗汉特别多，阿罗汉特别多，最多的阿罗汉的世界在不动佛的世界啊，因为诸缘不动。那阿罗汉在不动佛的世界，不动佛在以大悲无嗔引导他们发菩提心啊。所以那我们念不动佛的时候，那就可以得大智慧。第九，永离恐怖啊，魔王啊，各种恐怖的境界念不动佛可以消除掉。第十，正不退转，因为不动佛的这种愿力，所以我们修行很容易退转。你想对别人好，别人就伤害你，你想要去推广佛法，别人诽谤你，哎呀，你很容易退转了。但是你修不动佛法门，特别在这个末法第二十一世纪，世界邪见啊纷扰，为什么这个世界变了？不像我们的世界，现在世界是电脑的世界，美国发生什么事情，韩国发生什么事情，哎呀，全世界都马上就好像这个事情在你面前，所以很乱，人心不安定，好事传得快，坏事传得更快。所以现在的人呢，可以拿了手机不用看红绿灯就过路了，跟猫一样，管他呢，撞死再说啊。现在人在开车还在看手机，连倒退车空还要撞人家，因为他现在已经变成被这个手机资讯迷住了，迷住了。台湾发生几个事情，这个高中生天天打手机不睡觉，他妈妈就给他没收，结果怎么样，跳楼自杀啊，他就这样跳楼自杀，哎，那些妈都吓坏了啊，给他也不行，不给他也不行，变成琢磨了。所以这个时代变了，这个时代变了啊。所以因为每个人就像你家里四个人坐在那边都不讲话，各玩各的，老少咸宜啊，被这个魔抓住了。所以那但是呢，我们要多给他念不动如来啊啊，希望他们不退转修行。第十一，往生净土，不动佛的愿，只要听闻自己念，保证往生妙喜净土。第十二，圆满菩提啊，一定最后可以成佛。所以在诸佛名号功德经里面，那最重要的就不动佛。他说所有的魔，哪一个佛出来，你看释迦牟尼佛被魔王干扰，一直干扰，唯有不动佛的名字一出来，所有的魔都退转消除掉，那这样才可以成佛。所以我现在我们大宝法王也好，我个人也好，建议人家西方兼东方，你念南无阿弥陀佛往生净土，要加念不动佛如来啊，可以消除魔障，不退菩提，然后往生极乐世界，不退转。那现在的堕胎太多，杀业太重，杀动物堕胎暴力，那为他们念不动佛，断除他们的贪嗔痴，断除他们的恶业，不堕落三恶道。就算他对西方极乐世界没兴趣，但是他在临命中念不动佛，那他会看到一朵金色莲花或黄色的黄金的梯子，像忉利天。不动佛的净土刚刚讲过，他不是修行的纯男生啊，超越男女，他那边像忉利天一样，有男男女女啊，花草树木很漂亮，像欲界天一样。所以对一个想要升天的人，他看到了不动佛净土的快乐，他就上去了，他就自动上去了啊。所以可以帮助非佛教徒啊，甚至没有信仰的人啊，他刚死亡在最痛苦的时候超度他，然后呢念不动佛净土，他愿意去啊。因为你有时候你念，我们念阿弥陀佛，你对阿弥陀佛有信心，阿弥陀佛的化身来，你愿意跟着。但是如果对一个没信仰的，他不喜欢看到这个形象，但是他看到一个快乐的有欲望的世界，又黄金色的梯子，哦，金色的莲花，他就自动自己走上去了啊。那到了那边哦，一个快乐的可以结婚可以生小孩，那不动佛再来加持他啊，因为那时候没有魔鬼啊，不怕欲望。我们这个世界有欲望，魔鬼就来了。所以西方极乐世界那让你没有欲望啊，但是不动佛的净土还可以有欲望，但这个欲望会转为菩提心。所以我想我们现在必须啊，念不动佛来
帮助人家往生净土，乃至他愿意直接往生不动妙喜净土。所以各位最认识的是谁？念一下，维摩诘居士。维摩诘居士是个在家佛，他结婚有小孩他就是不动佛的视线。那就是说对这个人有欲望的结婚的都可以往生妙喜净土，也叫现在欢喜，叫现喜净土。这是不动佛度众生的大悲心啊。所以念一下，南无不动如来，南无不动如来，南无不动如来。愿所有自杀往生者，所有爆炸战争死亡者，所有被堕胎胎儿，所有被斩头众生不动佛接引往生不动佛净土这就是不动佛特别超度的对象不动佛超度的对象。各位看到媒体他们被斩头了，他们被放火烧掉，他们被用爆炸炸死他们被虐待死亡，这种很非常恐怖的死亡然后就要念不动佛。那阿弥陀佛就比较不一样，阿弥陀佛是在正念的时候临命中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保持正念，这个时候往生的所以能够念阿弥陀佛的人是有修行的，因为他知道保持正念有人帮他助念一念乃至十念愿往生得往，是在一种平静的时候。但是对那些突然被砍死的杀死的暴力死的那这种恐怖而死的，所以念不动佛名号或咒语的时候，他那个恐怖的死亡那恐怖不见了那不动佛就在借这个机会然后升起金色莲花金色梯，然后呢用这个忉利天的快乐引导他去极乐世界。还有一个不动佛会有发愿，肺部不好了呼吸气管不好了多念不动佛的名号念不动佛的名号肺部痰就可以消除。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我们这边太阳大，一看到太阳一定要念一下南无不动如来，阳光变佛光因为所以用这一张也可以，各位以后一定要带在身上，只要看到太阳就挥一下反光，整个世界的阳光就变成不动佛的佛光，被不动佛的佛光照到了，它就可以上面所说的女人太惨脱离三恶道远离恐怖降魔，所以叫阳光转为佛光。所以各位一定要慈悲，大乘佛教的目的第一个你要有信心，第二个你有大悲心就这样念个不动佛转一下阳光就变佛光，我不相信，你可以不相信，但是不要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以凡夫之心去想佛的不思议，佛的不可思议不是你能够想象的，但是不动佛有发这个愿，那我们只要有信心悲心看到阳光闪一下南无不动如来然后甚至如果你会念咒更好这个光变成一个就像各位这样画的这样一个转转转转转融入到整个地狱恶鬼道都是不动佛的咒语所以我们念的时候就会这样观想，那么刚从内而外然后越转到整个就像我们那个万字整个法界都充满不动佛的咒语，如果你愿意再背把那个咒语背下来然后那个梵字背下来一个字一个字的观那个是很厉害，那个脑筋它好得不得了它才可以一个字一个那么这样的一个字一个字亮，就像南无阿弥陀佛我们很熟了念六个字然后六个字发光南无阿弥陀佛念四个字的时候四个字颜色不一样，白色白光红色红光蓝色蓝光黄色黄光，用四色莲花四色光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这个要很脑筋很厉害的，那各位你要禅修你要禅修到你的脑筋能够变得念阿弥陀佛马上就像 LED 一样啪啪啪啪很快，那个是要很高的禅定能力所以呢这些咒语各位听我这样讲了，所以碰到阳光一定念来南无不动如来众生消业这个光就是不动佛的光就融入到最深的无间地狱
最苦的恶鬼城，所有被屠杀的动物。所以各位点灯的时候顺便也念一下不动佛。所以不动佛也发愿，凡是有水有沙有米，你只要念不动佛的名号和咒语，这个沙水米撒出去，特别你到菜市场，你到菜市场看到死掉的动物那么多，你只要给他念不动佛的咒语，用水或一点点沙撒出去，如果都没有，用这个光，那这些死掉的小动物鱼虾就超度了，就超度了。所以这个世界真的要各位这种菩萨把佛的力量布施给对方。所以佛陀说，谁念我的名号，我以圆满的功德感恩他供养他，佛成佛了，就是希望我们把他的功德布施给可怜的众生啊，透过我们的因缘。所以大家念佛给众生，诵经回向给众生，持咒超度众生。老实说，我放生这20年已经办了多少场放生了，念一下，62000场。随喜功德，功德变你的啊。所以我们现在有办国际万场放生啊，各位也可以加入，用你的微信 LINE， 你只要有放生就加进来。万场，为什么？让大家都得到你的功德，让大家都随喜你的功德，好不好？也让这个功德能够真实的融入到每一个地方。60000多场啊，全部都融入。所以我们已经点灯点了多少？这一年来1525万，随喜功德啊！所以你只要在家里点一盏，加进去，就变成1525，又加你一盏，这样啊？那你所得到的功德不是一盏，而是1525万加一盏，这样啊？那这样呢，汇集这么多的功德，才能够帮助更多的众生。这个是成佛的资粮，成佛的资粮，各位要背啊！来，造10万佛像，放生10万次，点灯10万盏，忏悔10万次，布施轨道10万次，啊，献曼达拉10万次，啊，献曼达拉就像我们早上持供养，观想整个世界啊，须弥山做大供养，这样来观想，啊，来印经典10万本，啊，那这些合起来你才可以成佛了。现在还加上来供水10万杯，啊，所以以后你在家里要多供。但是很多人忙啊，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大家一起加起来，这样就快了，啊，互相随喜。所以各位，你供完水，传微信 LINE， 那我们就随喜随喜，然后就一直加起来。所以我们叫万场放生、万场烟供、万场念经啊！光念《地藏本愿经》，前年那次就念了26万遍《地藏本愿经》了啊！然后呢，各种的，包括88佛啊、药师经啊、普门品，去年3个月念了18万5000部，这样啊！啊，现在呢？啊，正在他们圆满了10亿遍的欧玛尼贝咪吽，10亿遍的莲师心咒，然后我们用全世界的力量合起来，啊，大家来随喜功德，同享这个功德，然后布施给众生，很简单，念一下嗡啊吽，啊，你随喜完以后，只要看到有人生病啊、车祸，报纸看到有战争啊，你就随喜这个动作，嗡啊吽，他得得到吗？可以得到。这个就是总持的意思，每一个佛总持他累劫累世的功德，变成他的名号、经典、咒语，让对方见闻听得解脱，这样的意思。所以我们现在虽然不是佛，但是我们500个人合下来，1人2个眼睛，1人2只手，去帮助众生，这个叫千手千眼观音菩萨，对不对啊？所以那当然这个世界灾难特别多，所以希望大家加入这个功德，好不好啊？希望我们古晋也成立万场放生加进来，万场烟供加进来，万场供水加进来。你在只要有人做领导人指挥，或是收集资料，你供3灯，他供5灯10灯，一天合起来就
500灯哦，300灯，然后再融入这个功德，我们在世界都这么做，啊，然后这样合起来的力量去帮人家助念啊、看病啊，不可思议，啊，不可思议，特别超度对方。那以后各位，如果你家里有人生病得癌症死亡，你可以马上传简讯给我们，因为我们全世界啊合起来有很多法师道场一起在努力，马上会把你传过来的名字写成牌位，放在各场法会或者传到手机里面，每一个道场都帮忙念，这样你帮我，我帮你，这样啊，没有金钱的问题，只有慈悲心，有慈悲心，这样啊。所以各位，你可以留他们法师的微信啊，我们负责助念，我们有临终助念、万场放生、读诵大乘经典，然后全部合起来，在全世界现在有60个护生员，60个啊，所以救护了无量无边的生命。那这个连起来的功德就可以布施给对方。然后，当然我们是学习释迦牟尼佛舍身，释迦牟尼佛用他的身体喂老虎，为了救鸽子喂老鹰。啊，为了救小鱼变成鲨，变成跳河给鲨鱼吃，救那些小鱼，又变成大鲸鱼来保护小鱼，又这只大鲸鱼又把它身体布施给贫穷的人类吃，吃完它的身体一个月，又投胎他们的国家做有福报的小王子，以这个小王子的功德引导全国家学佛啊，佛陀的生命。就这种无我布施的生命，那大家这样学习，所以以后各位生病的时候，用你的饭、糯米饭、椰子糕都可以捏一捏啊，布施的布施啊，这个是中国人本来就有了，然后在佛教里面也有啊，就是说家里有人生病，有一点饭加水倒掉，就给他身上的孤魂野鬼啊。小孩子如果发烧，晚上哭。各位窗户打开，撒几滴母奶、牛奶，然后那个附在小孩子身上的这些冤亲债主就离开了，啊，这个佛经里面都有说，啊，因为这个世界真的有，所以我们以放生的功德可以回向，啊，可以消灾，啊，特别今天八关斋戒，啊，放生的功德1000吨变成1亿吨，好不好啊？因为八关斋戒增上了功德嘛，啊。所以受八关斋戒当天所做的功德都变成戒的增上，特别佛陀神变喻、观世音菩萨加持日，今天的功德来1亿倍，再加上我们的八关斋戒，一沉下去就10000000亿倍了。所以我们今天放鱼放了几吨，什么10吨，算不完的吨，无量吨。那为什么要贪那么多？因为要帮助众生。只要这个世间有一只小鱼被杀，那都是我们的妈妈在受苦，所以我们要尽量的救啊！所以做一个菩萨，变成有大福报、大智慧，不然他没办法普度众生。所以阿弥陀佛的钱多不多啊？人家土地是黄金做的啦，啊！阿弥陀佛累劫的福报修到无量无量了，所以黄金铺地、七宝琉璃啊，没有负面的，没有不清净的。这一种圆满的世界叫极乐世界，来奉献给我们，而且呢，众生几百亿都装得下，啊，没有装不下的。而且最大的功德呢，除了财施、法的布施，你到了极乐世界，你就可以断烦恼、证的空性，感情变成大悲不退转，然后呢，趁愿再来普度众生。所以从极乐世界再来，都是大菩萨、摩诃萨，不会再退转了。啊，一定能够利益众生，乃至最后成佛。成佛以后，又比阿弥陀佛多一个更庄严的世界，啊，因为你看过阿弥陀佛的世界，你会让你的世界更庄严，去接引更多的众生。所以希望各位将来你有一个净土度众生，好不好？要发愿，要发愿，而且要开始努力，一直努力。三大阿僧祇劫修福德、修智慧，百劫修相好。啊，五劫思维净土，然后所有功德，然后以后你的净土成就了，念我的，念你的名字，看到你的形象，念你的咒语，愿往生都可以往生，跟不动佛一样，啊，不动佛他成佛了，他的妙喜净土真庄严了，真庄严了，啊，见闻都可以超度，都可以往生他的妙喜净土。
好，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有如在护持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宝，所以期望各位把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运用在您的内心里面，达到无我的空性，达到慈悲利益众生，更要随时收看随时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是护持三宝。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大家好，我是 ACIP 召集人李秉仁医师。全球 COVID-19 疫情尚未缓解，依据资料显示，约有20%的群众在感染 COVID-19 后会产生严重症状。接种 COVID-19 疫苗可以产生保护力，减少感染、严重疾病跟死亡的发生。目前优先提供最高感染风险的医师人员、防疫人员接种 COVID-19 疫苗，将有助于疫情的控制。当群体中大多数的人都接种了疫苗，将可以大幅降低 COVID-19 的传播，让大家随时受到保护，安心工作与生活。如果想了解更多 COVID-19 疫苗资讯，请至疾管署全球资讯网查询。大道十方
护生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Thank you.